今年的新年聚会呢，阿爸说在槟城的一家酒店举办，同时庆祝他们的结婚周年纪念，你说好不好？好耶好耶，很久没有看到阿公阿妈了。好啊，反正今年的新年假期有七天这么久，我们就在槟城多住几天，顺便陪陪他们老人家。爸爸万岁。哎，可是他们家恐怕住不了这么多人哦。哦，这个不是什么大问题了。那你看这个网站，有很多酒店给我们选择吗？预定之后呢，立刻就可以确认了，而且哦，它不需要任何的手续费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不怕没有地方住了。哇！哎，这个很厉害哎。嗯。这家家庭式的酒店舒服又干净。嗯。哇，空间还很大。嗯。不如我们就订这家好不好 ？OK 啊。哎，这家好像也 OK 我。哎，那我等一下就打电话给他们，让他们开心一下了。好啊，好啊。阿伯喜欢吗？